好，來繼續在地人在地情，來到雲林。雲林的火金菇季正式開始，蔚山區到平原總共推出到16條生態的路線。雲林的火金菇季閣來呀，英國攏集中佇咧古坑山區，今年閣增加滿園，到六個烏山水庫，閣有拿來頂地區，攏總有16條觀賞的路線。友善大地的耕作方式，讓大家享受最好的農特產品。所以透過螢火蟲季，不只享受美好的生態。鼓山水庫這個區域，除了螢火蟲之外，我們還有很多的樹蛙，比如說台灣的原生的小雨蛙、那個末世樹蛙等等。華山休閒發展協會嘛說明，關來接看火金菇品種，閣有因的季節性。夏季型的螢火蟲是黑翅螢，我們華山那一邊每年的11月份還有一個台灣山窗螢，海拔越低出現的時間會越早，海拔比較高的話，它的時間點它可能會可以到6月中。體驗我們的茶的文化，然後體驗我們的生態之旅。透過活動結合在地文化和產業，讓大家有多元的體驗。Hello， 我是雷亞，想要搶先先掌握最及時的新聞資訊嗎？趕快訂閱、按讚、開啟小鈴鐺，鎖定華視新聞 YouTube 頻道。